真的超疗愈的，好可爱哦！Roman 旗下的新品牌，喜欢紫色，这真的好好看哦！一瓶完成乳液加防晒，拿出一支这种拇指的刷具来晕，居然之前从来没有开箱过这个品牌，盖子是有弧度，有种水波的那种阴影。嗨，我是 Vina，今天我们一起来开箱韩系的新品，而且今天的商品大部分都是走高颜值路线，所以我非常期待。那我们就先从妆前的防晒开始，这个是韩国的一个小众品牌，叫做 Active Night。因为现在开始台湾也进入冬天了嘛，所以防晒我也会换成比较滋润的类型。那这两款都是很适合冬天使用的精华乳质地，没有添加酒精，而且是天然的植萃纯素成分。那黑白两款呢有不同的特色，白色这款是叫做60%精华防晒乳，质地就是这种很轻盈水润的精华乳状，非常的好推开，而且也没有什么味道。那它虽然含有60%的精华，可是它完全不是油腻的那种类型。它吸收之后啊，都不会油油亮亮的，就是很清爽。而且它就是我最喜欢用的那种全透明的防晒，在脸上不会有泛白，每天都可以用。擦完的皮肤啊，就是有一种补水的感觉，但是完全不会油，是很轻盈的。黑色款叫做舒缓防晒精华乳，那它是物理性的防晒，所以会更温和。质地我觉得会比白色款的更滋润一点，同样也是没有什么味道的那一种，但是呢，它会有提亮的效果，但它的提亮啊是还蛮自然的那一种。我可以对比一下两边，你看它是有点提亮，但是不会死白，这种就是会很适合你不想要上底妆，但是又希望气色看起来好一点的时候。而且你们看，它虽然是物理防晒啊，可是这样拉近看，你也不会觉得它有泛白或者是厚粉厚重的感觉，都不会，它就是很自然、很服帖的去提亮你的肤色，看得出来两边还蛮不一样的哈。白色的这边呢是比较清爽，然后也是一个全透明的防晒，黑色这边的滋润度比较高，比较有光泽感，同时呢也有一个润色的提亮效果。以我干肌来说，其实两瓶我都是蛮喜欢的，因为它们都有一定的滋润度嘛，所以你早上的时候可以直接用它们来取代乳液，就一瓶完成乳液加防晒的步骤，这样就可以省掉那种妆前瓶瓶罐罐一直叠擦的麻烦，而且你的妆前保养啊越精简，你后续的底妆持妆效果也会更好，价位也算是亲民好入手，而且一瓶抵两瓶，我觉得 CP 值是蛮高的。下一个是超级超级疗愈的哦，是这个 The Face Shop 的米菲兔限定版，一个是粉底液，一个是气垫，这个真的超级可爱的，我是被它的包装萌到不行。你看它的盖子上面有一只米菲兔，哎，整个是立体的，真的超疗愈的，好可爱哦。气垫也是一颗大大的兔子头，那我就一边上气垫一边上粉底液咯。你看它的粉扑还有一个小花花，我打开里面就是一个看起来很普通的气垫，它这个气垫闻起来有一种精油的味道，还蛮香的哎。好，来上一半看看。哦，我发现我没有用遮瑕。没关系，那我就用这个气垫直接盖盖看。我觉得它这个粉扑好像吃粉有点严重，就我粘起来之后，感觉粉底都被吃进去了，在脸上就好像没什么粉。然后这边完成了，其实它就跟它的品名非常的符合，就是一个清透的妆感。遮瑕度我觉得大概是在中等这个6%左右，主打一个自然的妆感。但是像这种太黑的黑眼圈呢，它的修饰能力就还蛮有限的，大概30%左右。妆感我觉得没有到非常非常的精致，可是也没有太大的问题，在脸上也是蛮舒服的，不会感觉湿湿黏黏的，我觉得冲着可爱的包装，感觉是还蛮可以买的吼。再来是这个粉底液，我用的都是201号，哎呦，它的流动性还蛮高的，比较偏稀一点的奶油。粉底液的味道就不是精油味了，比较偏向是沐浴乳的那种乳液味。哦，要用这个气垫借用一下，把它拍开。虽然都是201，但是粉底液的颜色好像有比气垫更粉一点点，除了颜色有点不同之外啊，妆感是非常非常香。相似的，如果你要骗我说这两款是同样的粉底液，只是换不同的色号，我都会相信的那种。来看一下，这边是粉底液。然后这边是气垫粉饼，是不是其实明显的暗了很多？如果两个要我选一个的话，我可能会选粉底液吧。第一个就是粉底液比较好保存，其实它色号也比较亮白，如果后续有一点暗沉的话，也不会那么明显。再加上我觉得粉底液的包装啊，真的是有比气垫更可爱欸，这个立体的米菲兔真的谁受得了？我觉得这个还蛮可以收藏的，真的超疗愈。那我想要把这边的底妆也补成这一款，不然两边好像色差有点大。嗯，我这个礼拜就要去高雄了，我觉得好紧张哦，因为我第一次参加这种实体的二手拍，如果有什么招待不周的地方，还真的是要请大家见谅一下了，真的是第一次参加这种活动。下一个我们来看到眼影，本来呢我是想要开箱这个 Sistine Brand 很可爱的新的这个四色眼影，我其实手边是有两盘，一盘是这个粉色，另外一盘是橘色的。那我本来是想要画橘色的那一盘，可是呢我今天找遍了我家所有的柜子都找不到另外那一盘，但是我又不打算画这个粉色，算是长得非常可爱没有错，但是呢这个颜色实在是极度的不实
用。欸，所以我又发现了我手边有几盘的韩系眼影是还没有分享过的。那这两盘我觉得配色也是差不多啦，不然我们就一边来画一盘好了。先看到这个品牌叫做 Free， 我之前有分享过他们家的气垫嘛，他们家这个眼影也做得很可爱。你看它的这个盖子啊，是做这样子水波纹的设计，看得出来吗？它不是平平的哦，它的盖子是有弧度的，所以你看起来啊，有没有有种水波的那种阴影，小小一盘的颜值很高。可是它唯一有个缺点，就是它的盖子啊，这里是没有做扣子的，它不是磁吸的，你这样掰它就会开的，所以如果你真的要带出门的话要小心一点。这个是被我摔碎了啦。先刷一下色，其实它们应该都是还蛮清淡。亮粉它其实也有搭配细珠光跟粗的亮片，然后这个是最深色，整体都是实用派的。好，先用最浅色做个底色，再选这一颗中间色打在整个眼窝的地方，因为它这个真的很清淡啦，所以用量稍微多一点也没关系。然后选这一颗在眼尾三分之一，然后稍微晕染一下，再沾中间的这颗亮粉色。这颗的亮粉不是很夸张的那种，算是还蛮低调的，就是一点点细细的而已。然后沾最大的亮片，这个大亮片就真的是存在感很明显的那种了。这颗浅珠光把它画在卧蚕，最后用深色拉个眼线，是 Free 的这一盘完成的眼妆。我觉得就是那种清清淡淡但是又有点利落感的那种韩系的眼妆，颜色使用粉质也好晕染，在画的过程中不会遇到什么困难，但颜色就是属于清淡路线的啊，喜欢画淡妆的朋友会比较适合。另外一盘是这个 Mood 的眼影，我有点惊讶，我居然之前从来没有开箱过这个品牌的眼影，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家的东西就看起来很有质感，他把前面后面做成这样子弧度就突然间好像特别的高级。我觉得很多韩系彩妆都是这样子，一点点的小巧思，一点点的不一样，就让整体变得非常有特色。这一盘感觉也是很清淡的齁。哎呦，亮粉蛮漂亮的，粉质也是那种推下来很滑顺的类型。那这盘的颜色是不是会有点鬼打墙啊？最后两个深色的，那一样先沾最浅色。嗯，我觉得它的显色度还是比刚刚 Free 的那个高一点。在它的中间色好多个，我觉得这几个全部都是中间色，不然我选一个这个看起来比较特别的眼皮遮内，它有点像是粉藕色，还蛮温柔的。这一颗好了，再叠一点后段的地方，再来就用这颗亮粉吧。它底色其实不重，质感跟那个附着力比刚刚 Free 的那个更好。再来是大亮片，大亮片的那个精致度也比 Free 的更好。我最近好喜欢这样子两边用不一样的品牌，因为有一点那种比较的感觉，还蛮有趣的。再来挑个浅色亮粉做卧蚕。我画眼妆真的很无聊啦，因为我的眼型非常的局限，能画的就是这样子而已，有时候都觉得啊自己画的好无聊啊，一直重复。再来用这颗最深色来画个眼线。其实刚刚只有用 Free 的这边的时候并没有觉得有什么很不好的地方，但是用了 Mood 之后呢，就觉得没有比较没有伤害，这边的精致度是真的更好一点。但其实远看的差别好像没有很大，就是大家自己选择评估一下。再来是安秘密推出的这个双头修容棒，真的是好久没有用这种双头修容的产品了，我记得在好几年前有流行过，那它一定是要在底妆还没有定妆之前就要使用的哦。先看一下这个咖啡色，其实还蛮深的欸。然后这边是雾面吗？它是有一点珠光的，那我就是照着我平常画鼻影的位置下去修咯。我通常不会去修到眼窝这个位置，因为我的脸已经很长了，如果我再让这里看起来是凹下去的话，就会更显男相，脸更长，然后鼻子中间这里会把它截断。然后拿出一支这种拇指的刷具来晕，有点紧张，太久没有用这种产品了，因为其实是有点带咖啡调，不是灰调的，所以它存在感还蛮明显的哦。不过现在晕开来，它其实跟底妆融入的蛮好的欸，因为这种最怕就是跟底妆打架反而变得一块一块的，可是它现在跟底妆是融合的非常的好欸。好像蛮可以的哦，整个鼻子都立体起来了。我觉得它跟粉底液的这边融合的比较好，跟气垫的这边呢有一点点斑驳，就是说它搭配的底妆不要用到那种会成膜的，因为它成膜之后你又再去推它就会斑驳，你要用那种水润型的会比较好推。我觉得提亮的这边呢，因为它是比较油润一点的类型，所以它比较适合用手指直接去把它拍开，用那个指腹的温度把它融化，就会跟底妆融入的更好。如果用刷子推这个打亮的话，都会被这个刷子
子吃掉，所以还是用手比较好。嗯，我的鼻子看起来好立体哦。本来我是很担心它的鼻影颜色看起来很深会不自然，可是现在看起来好像很合理哦。果然时代在进步，这种膏状的修容产品啊也越做越厉害了。再来下一个也是很可爱的品牌，叫做 NEWS， 它是大家都很熟悉的 Roman 旗下的新品牌哦，而且也是一个纯素主义的品牌，包装都是走这种蓝紫色的路线，很可爱又很有个性。那我手边有护理腮红跟护理唇膏，还有护理唇釉，叫做护理系列，是因为里面添加了一个专利的仙人掌果提取物，还有高保湿的成分在里面。它的盖子很有趣，是故意要设计成这样子不规则的，你会觉得它好像是要这样子盖才是正面嘛，但不是哦，它正确的盖法是要这样子反过来才是正面。那这个的玻璃瓶装它是护理腮红，就是异状的腮红啦。其实我本来还蛮不看好它的，因为这种异状腮红本来就比较需要技巧嘛，用的不好就很容易失败。但我手边这两色啊真的是太好驾驭了，你看它们都是这种粉粉嫩嫩的，质地也不会是很油的那种，介于奶油跟霜状的中间。像我是喜欢把它挤一点在手背上面，然后把它这样子均匀的铺开，直接用这种粉扑去沾这个腮红，它是不是就会很均匀的沾在上面，然后直接把这个腮红呢铺在我想要的位置，这样子就会很快又很均匀。尤其这个三号色用在脸上真的是那种白里透红的效果，而且这个玫瑰粉色它是有带一点暖调的，所以它会提气色，但是不会显得老气。我是蛮少会那么喜欢一个液态腮红的妆感的。这个五号呢它就是那种很清新的杏桃色，你看它颜色浅浅的，就是比较属于膨胀色，它就不会是那种很显色的类型，它是会让你的脸部烹润感立体出来。但因为它是液态嘛，所以你大面积的用啊不会像是粉类一样增加你脸上的粉感，非常自然服帖融合的去增加你脸上的立体度。也可以先用这个杏桃色啊提升了烹润感之后，再用粉红色去增加脸上的红润。这边再叠粉红色给你们看，有没有这样子的腮红就会非常的自然。那一样这种液态腮红要记得在你定妆之前就要上楼，而且底妆最好是选择那种不会成膜的水润型，看这样子的腮红就是超级自然的，而且它可以保有你的底妆的光泽感，不会上完腮红就变成雾面。下一个同样是 NEWS 的这个护理唇膏，它的尺寸就是做成那种小小的很方便携带，它的盖子是做透明的，可以马上看到里面的颜色，然后转出来是做这种圆头的，就一个可可爱爱的路线。我有全部六个色号，就今天都帮大家试色一下。一号色它是最实用的那种裸色调，它就是那种有色护唇膏，完全不需要技巧，随便擦随便好看的那种，慢慢慢慢这样子抿一抿，它就有这种很漂亮很自然的润色效果哦。不过这个唇膏啊它是会有香味的，就是闻起来会有一个香水的味道，如果你不小心吃到的时候也是会有香香的。那我个人是觉得 OK 啦，因为它也不是难吃的味道，只是说如果你对香味是非常敏感的话，你可能就要注意一下。其实我觉得很多这种润色的护唇膏啊，颜色可能都做的不是很好看，可能不然就是粉色，不然就是橘色，不然就是有点带桃红。可是它毕竟是 Roman 旗下的品牌， Roman 的调色都是很厉害的嘛，所以我觉得它的唇膏啊调色也是超好看。你看它滋润度非常的好，颜色虽然是半透明的，可是还是把整个嘴唇的那些暗沉啊都修饰得很漂亮，而且妆感也不会看起来油腻腻的，整个就是一个看起来保养很好的嘴唇。不过它当然就是没有持色的能力了，就把它当作是一个护唇膏看。再来这个是二号色，是更红润一点的玫瑰色。其实它这个圆头作为一个护唇膏真的是蛮好涂的，因为你只要左右的滑动它就会很贴合你的嘴唇，这个二号色就会显得气色非常的好，而且是素颜也可以涂的那一种。其实它薄擦可以更清淡，但是厚擦又有一定的显色力，这也是我觉得很喜欢它的地方，要淡要浓都可以。三号是感觉比较活泼一点的橘色调，但又不是那种很鲜艳的橘哦，就是那种橘红橘红的，所以我觉得这支应该是那种不挑肤色，连我这种很不适合擦橘色的橄榄皮啊，它擦起来都是很合理的状态，我觉得也是很好看的，就是一点点的橘，但是又不会太鲜艳。再来四号色也是橘色调，看起来有点像橘子汽水的颜色，这支就是那种有活泼感的橘色的，还蛮适合夏天的，它会更适合皮肤带黄调的朋友，擦起来会更好看更显气色。再来五号色呢，它带有一点点紫色调，就还蛮适合我的，它那种紫调就是一点点很细微的，但我擦起来会觉得比较显白，因为很多韩系的紫色都会做的太紫，一擦上去就感觉很暗黑，可是这个它是比较日常
常实用的紫色调，这个颜色我也是蛮喜欢的。最后还有一个6号色，它就是全透明。其实这个系列它是偏护唇膏的类型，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它的透明度是很高的，所以说每个人原生的唇色可能也会影响到它最后呈现出来的颜色。但我觉得如果你只是想要一个日常啊有点润色效果的护唇膏，你没有要追求那种超级饱和，基本上应该都是可以满足你的需求的。好，这个6号就是一个透明的护唇膏，你可以在睡前后擦或是当做日常的保养也很 OK。 主要是它的润唇效果我觉得也是很舒服的，不会让嘴巴有黏腻感，也不会像吃猪油饭一样有那种油光感，就是很舒服的一个妆感。最后是这个护理唇釉，它也是做的像腮红一样，这样子很可爱不规则，跟刚刚的唇膏一样，它是会有香味的。好，打开之后是这样子的唇釉。那我觉得它的优点其实就是不染唇、欸、因为现在很多唇釉啊就是为了持色效果就会做染唇，但是有些人就是不喜欢染唇嘛，就觉得染唇很麻烦很难卸。它这个就是不染唇的那种很纯粹的一个唇釉，它也不是那种超饱和的唇釉，也是带有一点透明度，这种嘟嘟唇的妆感，但它的滋润度比刚刚那个护理唇膏更高一点，其实有一点点像是护唇油的概念嘛，其实也没有到油啦，介于唇釉跟唇油的中间，会给你的嘴唇一个非常好的滋润效果。毕竟他们是叫做护理系列嘛，所以上妆的感觉也会有一点像在做护唇的那一种效果。一号色通常都是最实用的那种颜色，它的名字也很可爱，叫做融化的花生，但是它比真正花生的颜色再更红润一点啦，就是那种裸裸的色调，然后轻轻的一擦它其实就是不会染唇，但你的嘴唇就会变成超嫩的。再这个是二号色，一样它是吃到会有香味的哦。它这个二号是有带橘调的，所以就比较不适合我了，比较会适合偏黄皮肤的朋友。再来是三号色，三号色虽然看起来很红，可是擦上去我觉得是显嫩的，因为它那个妆感就是那种水嘟嘟的嘴巴，然后配上这种玫瑰粉色啊，就是有一种嫌弃色然后嫩嫩的感觉，很适合皮肤白的朋友，而且牙齿也看起来蛮亮的。四号看起来是不是比较成熟一点啊？哇，这个四号是一个很显白的颜色耶，它虽然是看起来很红没错，可是它不会有老气感，是那种很有气势的红，然后衬的皮肤看起来超白的耶。而且这个颜色它看起来没有特别偏冷也没有特别偏暖，就是很中性的色调，我觉得是各种不同肤色擦起来都会好看的，都会显白的。再这个是五号色，带紫色调，这个紫色也是那种轻轻柔柔的，不会太过分的紫，超配我今天穿的衣服耶，真的他们调色调得很好看。我以前擦紫色会觉得自己很老，可是这支真的完全不会，是一个非常容易让人接受的紫色，喜欢紫色这支真的好好看哦。再来是六号，这个我就不确定我能不能驾驭了，看起来真的很紫。这个六号就是我说的那种擦起来会很暗黑的那种紫色，就超不适合我的风格的。可是它这个紫色是很有个性，不是老的紫色。如果你就是走那种帅气路线，就是想要这种颜色的话，这个还是蛮可以的。虽然很暗黑，但是它没有让我变得很老或者很奇怪。就是你看，它还是很轻松的就可以擦掉，它就是很适合那种不喜欢染唇的人。然后我刚刚已经擦了12支了吧，我嘴唇完全都没有干哦，都没有觉得什么不舒服的感觉，因为它就是很好卸又很好擦，然后很水润。我最后想要补充一个，就是刚刚这边不是用气垫，然后这边是用粉底液吗？可是我后来觉得气垫的这边好像有一点越来越收干，就有一点斑驳感，可是粉底液这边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所以我觉得气垫可能会适合偏中性啊偏油一点的朋友，那如果是干肌的话你就选粉底液会更好。那我觉得今天开箱的商品好像都还蛮不错的，就是各有它的优点，也没有说用到什么真的很雷的东西，觉得还蛮开心的一集。那今天就到这边咯，希望你会喜欢这支影片，也别忘了帮我按个订阅哦，拜拜。